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Dyson SV10 吸塵機的電池對於提升清潔效率至關重要。首先，我們要了解電池的兼容性。這款吸塵機使用的是鋰電池，市場上有多款兼容電池可供選擇。使用時務必確保電池的電壓及容量符合原廠標準，以免影響吸塵機的性能。接下來，讓我們進入電池的更換步驟。首先，關掉吸塵機並拔掉電源線，然後輕輕按下電池鎖扣，將舊電池取出。接着取出新電池，確保其接觸點乾淨無灰塵，然後將其插入機身，直至聽到咔一聲。更換完成後，請檢查電池是否固定牢靠，然後充電至少4小時，這樣可以確保電池的使用壽命更長。定期檢查電池的狀況，若發現電池膨脹或漏液，請立即停止使用，並聯繫專業維修服務。如果你對自己更換電池的能力不太有信心，我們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可以幫你檢查吸塵機的整體狀況。同時，我們也有上門取件及送件的服務，讓你無需擔心運送問題。如果需要維修，我們會在維修前提供清晰的報價，讓你無需擔心額外費用。最後，記得定期清潔吸塵機的過濾器，這樣不但可以提升吸力，還可以延長電池壽命。希望這些小貼士能幫助你更好地使用 Dyson SV10 吸塵機，保持家居環境的清潔與舒適。對於任何問題，隨時聯絡我們的客服，我們隨時為你提供幫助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